我们的牛肉干子已经晒了两天了，可以烤了。我们这个都是前两天腌制好了，风干的。我们腌制的时候只放咸盐、香辛料，香辛料就是家庭调料，花椒、大料、八料这些玩意儿。就这个配料，老人、小孩、怀孕的女士们都可以放心的使用啊。看我们的牛肉干子，粗细不一样，都是顺着纹理手工切的呢。看大小不一样，但是烤出来味道一样。 因为火候这边我掌握的死死的，哎，这个就可以翻锅了，看丝丝冒油呢，哎，就这样不停的翻锅，看这牛肉干刚才烤的时候挺过实的吧，看现在缩小了，继续翻，看这牛肉干丝丝冒油呢。 三斤鲜牛肉才能做出这样的一斤来、啊，这是七八成干度，我已经迫不及待了。食欲上来了。嗯，这味道没极了、啊，这谁烤的我必须给他一个大拇指。看这牛肉干，肉末相连，而且是纹理特别粗。嗯 哎，猪肉、鸭肉能模仿它的味道，但是永远模仿不了它的纹理。我要去上班了，放牛羊。哎，我中午就不回来了。 就这几根就顶饱。啊，牛肉干子属于压缩食品，哎，上班或者是特别忙的朋友，嗯，吃不上饭或者是不敢趟来吃一两根特别顶饱。